寒可吐白痰，热可吐黄痰，干可吐粘痰。记住白萝卜的3种黄金用法，不用花钱就能调理，不用中药西药一大堆。第一，秋天冷风一吹，鼻子就不通气儿，不停的咳嗽，吐白痰，嗓子发痒，这多是风寒感冒，属于寒咳，可以用半根白萝卜加5片姜，再加点红糖一起煮水喝，坚持2天能温肺化痰，散寒止咳。第二，如果出现嗓子疼，喝水像刀割，总是吐黄痰，那这多属于热咳，可以用半个萝卜加上5克的川贝煮水喝，清热化痰，润肺止咳。第三，如果你不是感冒，但嗓子就是痒痒的，不停的清嗓子，痰感觉像粘在嗓子里了，这多半是肺燥了，缺乏津液的滋润，可以用半个萝卜煮水喝，之前呢加2勺蜂蜜就行了。如果是血糖高的，可以把蜂蜜换成干百合15克，坚持3天来喝一喝，能够滋阴润肺，生津止渴。这个秋天一定要给家人记下来。